这个改革开放30年了，有人为知道了别人一个什么信息，这个去打听了一个什么信息而坐牢吗？有这种法律上的案例吗？我告诉你，我马上可以回答你。有这样的人做了这样的事，没有去追究，并不等于说其他的人做了这个事情可以不追究。哪天要追究了，只要做这个事的都可以追究。我们就是以一个普通老百姓的身份，用自己的智慧、自己的技巧、经验去达到目的，这个过程手段都力争做到合法，不违反现有的法律的禁止性的规定。对，但是其实刚才给您的建议，您侵犯了个人隐私。我认为不算侵犯隐私。隐私呢，我10年以前做节目，我就提出一个观念，就是说这个隐私权呢，有一个合法和非法之分。一个人在违法犯罪的时候，他是有他的私密性，他准备犯罪工具，他看踩点哪个地方好偷，他去偷，偷了以后转移赃物，在逃离现场，这一切活动都是他的隐私，他需要不希望别人知道。如果是警察这个时候出来，站住，我查你，你干什么呢？你车上装了什么东西？哎，他说警察滚一边去，你侵犯老子隐私，老子揍你，你知不知道？我老子告你，找律师告你去，这行吗？这可能吗？那您到别人家里边录了他说话的内容，当他在做一个人在行使。他正在犯罪或者做一件不道德的时候，他的隐私呢相对的就弱了。他养小三，他是违反婚姻法的一个行为。对于违法行为，公民有没有制止的义务啊？有没有权利去指责他呀？我觉得我们争论的一个焦点是还在于，就是这些证据取证证据是否合法。咱们最高院有这样一个司法解释，民事证据规定，只要是不侵犯他人的合法权益，只要是法律没有明文禁止规定的这些取来的证据，那么它都是合法的。在什么情况下我可以委托他人调查什么样的信息？这个有没有规范？没有。他假定说某一天气氛不过，我委托他调查，他打他一顿，那算什么回事呢？那个委托是非法的，他履行他那个职务的基本规则。就说这种东西在都没有的情况下，我告诉你什么，它是一种自然的合理性存在着。我总结我的感受，听完你的哈，首先第一，咱们明确侦探公司它应当得到合法的注册，应当得到注册。第二，要对他们这个行业制定出相应的职业道德准则，甚至就是像律师一样，你得考，你得考证，你必须得具有一定的法律素养，你必须有这样的侦查的能力，你才能够成为一个职业的侦探。那我已经听明白两位嘉宾的话啊，顾先生，你应该是坚决反对的。我仍然反对，在当前的情况底下，让私家侦探合法化，绝对是弊大于利。